上海迪士尼内特别推出多款夏季特饮。啊，这一口下去真是沁人心脾的凉爽啊，满满的果肉 Q 劲十足。这可是园区的清洁人员利用散落的花瓣自行摆平的米奇形象，是不是很有童趣呢？巧克力酱配上布朗尼蛋糕，竟然还有曲奇饼，真是太完美了。你们猜这个是什么东东？米奇形状的开口设计也真是用心，浓浓的椰香配上清香的口感，哇，这个味道我喜欢。这么可爱的冰淇淋，我都不知道先吃哪一个好了。当香草味的冰淇淋邂逅甜橙汽水，我的味蕾已经完全被征服了。